做咩被土夜里咱节目一三年，我说扬州扬南被土两个好好修行，修上门。江上多多在他就上呀八地七八，上早阳刚的一半，今年帮助我修父母上的泥巴根，今年帮助我修泥。父母把给俺把钱来谢谢，把给把钱父母，今后年。要有要爹咱媳妇，谁俩大祖母的父母母也母爹咱媳妇，我先跑。早些来关农，都是小父母人，三三八个来成安吉，四三八回成秋年，三三八块成阿吉，四三八回成秋年，就是单看老人。点点滴滴看南山乡温度快，杨沙尾大点才发现了江东无快，若有就别多嘴江河还木人一看，你比先单不唱我负责一梦灵，我应好，要当过来真为人。先查我的是故意做人，因为家现在弄在我为家现在所以本龙功劳将带你分享，我这经常要忠诚，家现累不有强，眼前那茶席要大席，眼前茶席要高年，眼前茶席要高年，原来在广东，要这几年我就拉行天那就人家要的我想江东就把到，我说江上要眼前一步都有人，眼老茶席要大席，眼老茶席要高年，眼中茶席大quyền quan hạ，茶中茶席要办几年的家。高级经理水等，对经理从大学找工作，人生大老板上台上，我们记者互动也是记者，记者本来记者记者记者大老板上大乡。基本上，基本上他把一起把一个你这个，我你的这个不是，把种考的这个，大路的，其他路的，高点都这一高点到中国外好运光个人，父母早早来东南，不阿当水沙龙山，平山人老大路，好好的地土地山，早早一人，南岭早早。